上一世千躲万藏，直到没有食物后，为了不再面对丧尸的折磨，我和闺蜜抱着一起从商场5楼跳了下去。重来一世又会怎样呢？叮铃铃，闹钟响了，我用手扶着脑袋坐了起来，睁开眼看向四周，安静整洁的房屋，屋外还有着卖早餐的吆喝声，好像一切都是那么的美好。但是梦里跳下去，那风擦过耳朵的那感觉，那脸皮重程度腐烂，沾着血水呈现扭曲状，身上到处少了一大截皮肉的丧尸似乎就在眼前。被吓了满头大汗的我赶紧打电话给闺蜜苏苏，苏苏，我做噩梦了，我梦见我和你在末日，最后一起跳楼了，你说我是不是最近末世丧尸文看多了啊？呜呜。原本我只是想得到苏苏的安慰，让她告诉一切都只是梦而已的。苏苏愣了一下，用着特别认真的语气说着，默默，那不是梦，是真的，我们重生了。重生？你还记得吗？7月8日是不是就是樱花国的某3被人枪杀去世？林一墨看了看日历，接着说道，对，就是明天某博汇报废的大新闻啊。我还记得上一世在8月1日就有人在某博上发视频说看到马路上有人打架斗殴，一个人向另一个人扑去，咬得面目全非，但是视频上传的瞬间就被压了下去。我想大概就是丧尸的最开始的出现吧。既然这样，还有20几天，以防万一，我们看明天有没有某3枪杀消息，再做准备也不迟。好，因为我无亲无故的，苏苏也只有个奶奶在老家一个人生活着，很多次苏苏都提起要接她上来一起住，老太太就是不愿意，说农村住习惯了，就不愿意去城里。苏苏劝不动也就罢了，我和苏苏从小就认识，工作后俩人在这陌生环境里也更是相互扶持着。我俩都是美食测评博主，经常探店或者在家里做吃播，测评着不少商家寄来的美食，工作4、5年了，也赚了个100多万，而且好在父母也留下了不少资产。于是去年我俩成功的在 A 市稍远离市中心的一个高档小区贷款买下了房子，虽然可以全款拿下，但是这样的话我们身上的钱也所剩无几，为了能少些压力，所以选择贷款。房子是1梯2户的，又是新楼盘，入住率还不到1/3，我俩买在了同一栋的顶层楼，可以随时串门玩。我左他右，房子大概200多平米，买在顶层是因为看上了只能从屋里进去的楼顶花园，四周石泥砖瓦砌筑的小围栏，可以种种花草。装修的时候让师傅将我俩中间的水泥围栏打通后，因为懒惰，上面什么也还没有。回过神来，仍有些害怕，我去了隔壁他家里面一起看剧，想起我们已经好几天没取快递了，商家又寄来了好多东西。为了方便，于是我和他坐电梯下到车库里面，开上我们的 SUV 去小区大门取了3、4趟，又跑上跑下好多趟，终于搬完了。又花了好几个小时拆开，全都是些方便的速食，比如自热火锅、方便面啥的，加上之前的已经堆满了苏苏房间，至少2间房，快50平左右了。一般我和苏苏在测评后会留小部分，然后将剩下很多寄给贫困山区，本来计划每个月7号就会处理，但是考虑到特殊情况，我们这次取消了。一切收拾完好后，我们俩点了外卖，好好吃了一顿美食，晚上一起刷了剧，在凌晨3点沉沉睡去。醒来已经12点过了，点开某博，一条某3被枪杀已经上了热议，我赶紧将苏苏叫醒。苏苏一脸困倦地看着我，我告知他这消息，他瞬间瞌睡全无。我俩坐在了沙发上，商讨着丧尸来时需要准备的东西。我俩身上一共有近200万，但是想想因为要重新装修打造，这钱还远远不够。我俩从7、8个软件上贷款了近150万，反正丧尸来了也不用还了。于是加上这一共350万，我俩就开始先打造房屋了。在简单吃过早午饭后，我们一起开车来到了建材市场，花了40万买了2个很厚很坚固的钢铁大门，15万将2家的6扇窗户全都换成了中国顶尖制造的防弹级别的防窥玻璃，又买了许多吸音棉，给了1万小费，让装修师傅尽快全都安上。装修师傅很开心地收下钱，并保证3天之内一定安好。接着又请了一对装修师傅将楼顶上的围栏修得高了2米左右，因为小区里面的楼栋都是一样的高度，所以修成这样附近的根本看不到里面。让他们将我们2人的房间在非承重墙上打通，这样房子能储存的空间就更加大了，并让他们在所有窗户外的铁栏杆上和门外的防盗门上都分别缠了一层铁丝，通上了电。毕竟我们都是女孩子，要是有人从窗户外闯了进来，我们也不一定打得过。在加钱的情况下，这些也都在3天内完成了。现在距离末世只有不到20天了。然后我俩又开始购买太阳能和蓄水池、净化器。我这边的楼顶空地1/2安上太阳能，连上2个房间的电，剩下1/2都是蓄水池和净化器。这100平的太阳能，100平的蓄水池，完全能将我们水电撑起来。在装修师傅处理完这些后，距离末世只有15天了。我们在小区附近租了一个很大的仓库来囤物资，要买的东西太多了，放在仓库以捐赠山区为由，避免太多人知道家里，能少不少麻烦。租好后，我们就开始囤食物了，考虑到家里还有50多平的速食，食物可以稍微少囤一点。接下来为了不那么明显，我们就分别前往了个大超市，买了一些能长期储存的食物。也有人很好奇，买这么多东西干嘛呢？我们也都是以公司要做慈善，寄给偏远山区或者要给粉丝发福利来打发了。
留了仓库地址，就开始去商场买衣服。因为开空调，声音外机太大了，所以得多准备御寒的衣物和被子。但因为是夏季，羽绒服很少，我们俩人开了好几个商场才买到了。又突然想起来，我俩都不爱洗碗，再加上水很重要，不应该花多的留在碗上，于是又买了20箱一次性碗筷，买了10个平底锅，10个电热锅。买了这些，已经累得够呛，在外面大吃特吃一顿火锅后，开始瘫在床上休息了。接下来的5天，我们在一趟一趟的从仓库将物资搬到家里的时间里度过。我们基本上都是选在半夜人少的时候开始搬运，毕竟人多眼杂。我们将这全部物资都放在了苏苏家里，然后我家用来居住、做饭和娱乐，这样不显得那么凌乱。距离末世只剩下10天，我们开始去花草市场买了许多容易播种、容易养活、生长周期短的种子，比如土豆、黄瓜、番茄啥的，到时候可以种在我们的楼顶上，得补充维生素。买了许多芦丁鸡在家，毕竟这玩意个头小，声音也小，好养活，在后面还能给我们提供新鲜的鸡蛋和鸡肉呢。然后又开车去了各个药店，分开买了许多感冒药、阿莫西林、跌打损伤、各种维生素、连胃药、心脏病的药等等都准备齐全了。在最后7天，我们买了3个超大冰柜、3个大冰箱，买了鸡鸭鱼牛羊肉分别50斤，买了火锅丸子100斤，让师傅放进冰柜里面一起送上来了。对了，还有饮料。苏苏突然想起来，于是我俩又去超市买了许多饮料，堆满了一个冰箱，又买了许多成人奶粉，毕竟牛奶这东西保质期不太长，不能买太多。距离末世还有天，我们开始购买蔬菜水果，又买了2个冰柜，彻底堆满后，让他们送到家里。又去电玩城买了2台电脑、5个投影仪、5个 iPad、10台手机、2个电视、3台游戏机。在手机和 iPad 还有 U 盘下了许多电影电视剧、小说动漫来消遣时间。距离末世还有3天，我们去苏苏奶奶家，以想奶奶为由，将奶奶接回到我们家。还剩2天的时候，我们2人先去买了几个阻门器和几把大锁，再去了户外探险店里买了5把大砍刀和一些麻绳以做防身后，再买了5台无人机和10个监控器，将其分别安在了2个家大门口、对着小区门口、窗外等，能将所有情况一览无余。放好这些后，带着奶奶一起去了高级餐厅，将最后的钱彻底消费后，我们回到了家里，将安全通道阻门器安上，大锁上后，反锁好大门后，都开始坐在了家里看起来电视剧。奶奶这些天看着房屋里这么多的东西，和我们这些非一般的举动，早就欲言又止了，一直没有说出口。看着现在我们一起坐在沙发上，奶奶疑惑地说：“你们在干什么啊？为什么买这么多东西呢？难不成真要世界末日啦？”听到奶奶一连的3个问号，我和苏苏对视了一眼。其实这2天一直没有告诉奶奶，是怕奶奶接受不了，或者以为我们2个犯病了。但不出意外的话，明天就会丧尸袭来了，我们也该告诉奶奶真相了。奶奶，其实我们重生了，上一世我们2人根本联系不上你，在没了食物后，为了不受丧尸折磨，一起跳下了楼，所以这一世我们做好了万全准备，我们3人一定能活到救援队到来的那一天。苏苏热泪盈眶地说着。我从小和苏苏一起长大，早就将苏苏奶奶当成了我的亲奶奶，这一刻我牵起奶奶和苏苏的手，叠在了一起。奶奶，或许你会不相信，但不管怎样，我们3一个不少，一定会留在最后的。也不知道奶奶是否相信没，但是将我们3人的心紧紧拴在了一起，也觉得很是满足。短暂的煽情后，奶奶去睡觉了。我和苏苏再一次检查了安全通道的门锁、阻门器后，将电梯破坏后，回到了家里，反锁门窗，拉好窗帘，将窗户外防盗网上的铁丝也通上了电，也睡觉去了。第2天一大早起来，奶奶给我们做了阳春面，我们舒舒服服吃好饭后，点开业主群，就发现有人在群里骂谁把电梯弄坏了。我和苏苏没理会，就躺在沙发上美美的刷起了视频，刷着刷着就看到一个奇怪的视频。ES 是商场有一男人突然扑向另一个男人开始撕咬，周围人都在拉劝，那男子就开始撕咬周围人。突然间那个被咬的男人躺在地上几分钟后突然站起来，眼睛全是血丝，满脸的血水，又扑向了身边的人。我将手机伸到苏苏面前，看来真的来了。虽然做好了完全准备，但是在看到这样的丧尸的时候，我还是和苏苏吓得满头大汗。奶奶更是紧张的四处踱步，赶紧通知她在农村的姐妹们囤点东西，然后都躲在屋里去。然而在我重新刷一遍视频后，发现视频已被删除。S 市的公安发布了公告，说仅是演戏，希望不要引起恐慌，相信公安。我看到评论都在骂发那视频的人为博取关注不择手段，只有我们知道这是真的。还好我提前将这视频保存下来，发在了业主群里，和苏苏一唱一和的，让他们赶紧准备食物，多囤些物资。之前一直不敢发声，是怕人们不相信，还以为我们破坏社会秩序。现在视频都出来了，希望他们能相信，囤点物资，让我们心里也有点安慰。业主群里好多人都在说我们大惊小怪，说公安说了是演戏，而且现在和平年代哪来那么多七七八八的，我们也无奈，但有什么办法呢？关掉了手机，眼不见为净。一整个下午，我们和奶奶都在沙发上看着《甄嬛传》。在甄嬛孩子与温实初滴血认亲的刺激时刻，突然楼下传来了好几声哭喊声：“救命啊！救命啊！”听到这，我们3人都凑到了窗前，只见一个瞳孔快凸出来，
浑身沾满血的丧尸在小区大门前抓住了一个女人，就开始撕咬。保安们看这状况，赶紧上去用电棍制止，在制止中，一个保安被丧尸指甲划破了手臂。这就是你说的那个怪物吗？奶奶脸色惨白地问道。是的，奶奶，那就是丧尸了。苏苏答道。我们已经做好了准备，我们只需要一直待在这个房间就好了。他根本接近不了我们的，放心吧，奶奶。面对这吃人的丧尸，我也十分害怕，但还是强颜欢笑地安慰着奶奶。又见保安用电棍将那丧尸逼至墙角，就在以为事情结束时，身后那个被丧尸咬后的女生脖肩挂着一块血肉，突然扑向了离她最近的保安，一下子吓得附近的人大叫起来。哪怕这时仍有些看热闹的人还不走，我们三人恨不得大吼一声，但还是理智胜过了一切，只能紧张捉急地看着这一切的发生。只见被女人咬了的保安和之前被丧尸划伤的那个保安，以一种扭曲的状态又再次向四周的人扑过去。剩下3个保安边跑回保安亭，边叫剩下的人跑回家去。丧尸们听到声音，也都朝保安亭走去，用身体冲撞着那窗户门。很快，几个丧尸撞开了门，扑向了剩下的保安。跑回屋子里的人看着这画面，都快吓傻了，赶紧关上窗。此时我们发现业主群的消息已经爆满了，全都在问这是什么吃人的怪物啊？这是丧尸吗？突然有业主想起我们的提醒，开始疯狂艾特我们。有人在懊恼没有听我们的劝告，责怪我们不多劝他们，并让我们将食物多分享，让大家一起共度难关。我们没有理会，谁知道这场灾难会持续多久？在这生死关头，可千万不能拥有圣母心。再说了，这怎么能怪他们呢？他们都已经劝过他们了，谁让他们不听的呢？然后我将电视声音稍稍开小声了一些，虽说有着吸音棉，但难保这丧尸的耳朵灵敏程度。接着我们三人一脸严肃沉重地继续看着电视。过了一会，见我们没有理会，群里消停了。物业在里面开始统计剩下活下来的人，让他们将食物都进行汇总，让我们一起共度难关。我们就看着他们在群里互道加油，又感叹着生命的渺小，然后跟着奶奶种起了蔬菜，各种大白菜、土豆还有黄瓜、番茄。多亏了奶奶的帮忙，不然我们2个这个小白可不得没有新鲜蔬菜补充维生素了。虽然买了维生素，但可没这实在。这几天给蔬菜浇水，喂喂芦丁鸡，日子也过得很快。就这样3天过去了，这天丧尸不仅没少，还多了起来。国家让我们好好待在家里，等待救援，等待国家投放物资。可这物资迟迟未等到。这时候物业给我打来了视频电话，正当我打算接听时，奶奶赶紧制止了我。别接，前几天你们又是搬东西，又是装修，闹出这么大动静，我不信物业看监控的时候不知道。对，这丧尸才爆发第1天统计食物人员的时候不给我们打电话，这时候打来的又是视频电话，肯定想看我们房间里面的东西。我也应和道。奶奶的一席话点醒了我们，苏苏也反应过来了，对，说得对，他们8成不安好心。赶紧放下了电话，都不禁心悸了一下，感叹着幸好没接。过了一会儿，物业发来消息：你好，业主，我们前段时间看到你们在搬大量的食物和水，请问你们在家吗？我们想统计一下还活着的人，而且大部分家里已经没有存粮了，你们还有食物和水吗？我们依旧没有理会，我们这3个人都是女人，奶奶还上了年纪，要是暴露我们的物资真的抢进来，我们压根没有还击的能力。末世最难测的是还是人心。物业见我们没有理会，就又开始发起了短信。你们知道吗？你们楼下13楼的一个正吃奶的小孩急需奶粉，还有隔壁栋的王大娘感冒了，你们有感冒药和奶粉吗？看见之前的短信，我们没有理会，他们又开始利用起我们的同情心，他们的一席话让我们倍感煎熬。因为那个13楼的小孩，我平时都能见到很可爱，每次看到我都会甜甜的叫我们姐姐。但是末世，我们最重要的就是保护好自己，所以我们依然没有理会他们的消息，虽然很难受，很过意不去，但也别怪我们狠心。这时我们听到了车的汽笛声，只见隔壁楼有一家人将手机打开音乐，从楼下甩到一片稍远的空地上，然后赶紧从楼上跑下，赶紧打开车门，将车开了出去。我们也在为他们紧张着，一直在期待着他们的回来。幸好不多久，我看到他们将车开了回来，然后又将一辆遥控车上面装了一袋扎破血水，还装了一个打开音乐的手机，从车窗上扔了出来，操控着遥控车往离他们车更远的地方驶去。周围所有的丧尸都去追逐这辆遥控车了，于是他们疯狂地将他们搬来的物资搬上楼去。我们3个人紧张地看着他们搬来搬去，很幸运，他们将所有东西都搬了上去，搬了好几趟，我想大概也够他们吃好多个月了。其他人看到了也都争相模仿，谁知刚走到楼下，手机因为没有电就关机了，没有了声音，又嗅到了新鲜活人的气息。丧尸飞快地扑了过去，虽然那几个人赶忙往回跑，但是还是迟了，都落入了丧尸之口。窗台看戏的人都被吓到了，也不敢轻易出去了。这时物业群又开始高价收购食物了，甚至一包泡面用1万多块钱来收购。也有家里面囤了很多东西的人，他们为这些1万块钱心动了。我和苏苏用望远镜观察着他们交换食物，只见用钱交换的一个男人来到他们的门口，用泡面换钱的人谨慎地只开了一个大门一个小口。突然我看到大门一下子被扯开，那个男人拿着一把刀，瞬间捅向了那个人，
然后将他拖了出去，自己独享的那个房间，也独享了里面所有的东西。然后等了会儿，我们看到他的其他几位伙伴也以同样的方法杀了好几户人家，然后将里面的食物全部占有。就这样，他们的食物又够他们吃好几天了。我和苏苏看到这里，十分的气愤。他们真的不是人啊，为了食物已经开始杀人了。真希望他们能被丧尸咬的渣都不剩。今天是末世的第7天，已经开始停电停水了。因为我们有太阳能和蓄水池，一直有电有水，我们还是通过热闹了好几天的业主群里突然好久都没了消息才发现的。这几天里，奶奶每天换着花样给我们做吃的，糖醋排骨、柠檬鸡爪、红烧肉、番茄排骨汤。奶奶在我们2个人的物质生活都提高了不少，每天吃的有滋有味，感觉还长胖了不少。就这样，奶奶每天喂蔬菜浇水施肥，喂鸡。本来前几天我们都一起做这些事，但是呢，奶奶在农村经常忙碌着照料各种花花草草、小鸡、小鸭，因为没有了事干，便一个人包揽了所有。我呢，整天跟苏苏一起刷电视剧，一起打游戏，有时候甚至拉着奶奶一起打斗地主，每天的日子也算乐得自在。就在今天，我们的宁静突然被打破。就在这个凌晨，哭喊声划破了夜晚的宁静，我们全都惊醒了，赶紧朝监控中看去，只见对面的那群男人拿着各种大砍刀，砍开了隔壁楼顶层的一家人的门，然后闯了进去。那家一共有3口人，爸爸妈妈和5岁的儿子，是才搬进来的新业主。在末世的前几天，我们也经常碰到。因为才搬进来，正准备在家办乔迁之喜，所以他们家囤了不少食物，哪怕7天过去，也还剩有不少。那群歹徒眼睛都放光了，他们一家人看到那群男的闯了进来，儿子害怕的大声哭喊，而他的爸妈抄起了家里的菜刀，拿起了儿子的棒球棍，就开始与他们反抗。但是他们2人完全抵抗不了那4、5个男人，只见那群歹徒拿着刀一次又一次的砍向他们，很快鲜血洒满了整间屋子。我以为他们会就此作罢，在抢完食物后放过那个孩子，谁知他们又将那个哭喊的小孩提了起来，一下子就将那个小孩从窗户外甩了下去。小孩都血肉被砸得稀碎，一些丧尸闻到这鲜血的味道，疯狂地扑了上去。但因为楼上闹出了如此大的动静，那栋楼四周围了不少丧尸，小部分的人围在了那小孩的周围，但还有不少丧尸都在楼下疯狂往上爬着冲撞着，不少楼层低的人在谩骂中被丧尸吞没了身体。一段时间后，世界好像又恢复了安静，可怜他们没有落入丧尸的口中，而被这末世的人砍成了碎渣。果然，末世最可怕的不是丧尸，而是人心。我们3人简直气得牙痒痒，这群畜生真该被丧尸吃的渣都不剩，简直就是人渣。这些挨千刀的迟早会受到报应。奶奶也看得眼睛通红，眼睛里饱含着泪水，说着。奶奶抱着我俩，接着继续对着我们说，我们3人一定要好好团结起来，一定要好好活下去啊。会的，我们回抱住奶奶。就这样，我们3人抱在一起，就坐在房子的角落，看着窗外明亮的星星，感慨万千。天空很快重新亮了起来，奶奶为我们做了小馄饨，很美味。但面对这些事情后，再美味的物也依旧让我们开心不起来。在接下来的5天，那群人渣因为食物还够吃几天，所以接着在慢悠悠扫荡那栋楼的其他楼层。因为本来就没有几户入住的人，也没有收到太多的东西，但也完全够他们吃好几天了。而这5天里，为了转移注意力，我们让奶奶教我们学怎样做泡菜，教我们做宫保鸡丁、鱼香肉丝、锅包肉。奶奶还教会我们如何去织毛衣，外面经常传来丧尸的吼叫，人们的惨叫，但我们的屋子里依旧充满欢声笑语。你织的毛衣怎么这么丑？苏苏一脸嫌弃地看着我的毛衣。你的才丑，这是什么颜色的搭配？红配绿。我回怼道。你懂什么？土到极致才是潮。咦，就这样，你一嘴我一嘴吐槽着对方。奶奶看着我们2人也开心地笑着。这天，我们看到那群人渣正当要开始扫荡曾经开车出去提回不少食物的那家后，从小区外面开进来了2辆军车。我们从监控看到他们大概有10多个人，手里拿着各种枪支弹药，还有好几把大砍刀，突突突，将小区里面的丧尸一个个爆头。因为小区里的人少，加上这里离市区还有段距离，所以丧尸也不算太多。他们这番举动已经吸引了还活着的人开了窗户，为他们加油呐喊。在彻底消灭掉附近的丧尸，将小区大门锁好后，接着他们朝楼上大喊：大家好，我们是中国军人，请大家相信我们。楼下丧尸已经被我们消灭掉，楼道可能还会有丧尸，我们会挨家挨户将你们一一带出来，然后一起前往 S 市政府铸造的安全区，那里面还有一切物资，我们一定能渡过难关。请还活着的人们在阳台上支起一块红布。楼上的所有人纷纷打开窗，大声欢呼，支起了一块红布。奶奶和苏苏也正准备打开窗，将红布放上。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右眼皮一直在跳，我总觉得事情没这么简单。仔细想了想，这群人拿着刀简直乱砍乱杀，这用枪也是，他枪的手势和精准度完全看不出来是被军队训练过的样子。而且他们里面高的、矮的、胖的、瘦的，这规格完全就不像军队的人。我赶紧制止了奶奶和苏苏。
告诉了他们我的看法，觉得这才是丧尸到来的第13天。上一次我并没有在这几天里听到有任何军人来 S 市消灭丧尸，我怀疑是事情没那么简单。他们两人都觉得我大惊小怪，这些人穿着军服又帮我们杀死丧尸，怎么可能有什么问题呢？中国人天生都对军人有一丝敬畏，我也很想相信下面这群人，但我总觉得哪里不对。为了以防万一，他们还是听从了我的做法，我们静观其变，安安静静的看着好几家的人都平平安安的被他们护送到了楼下车旁，就连那一群人渣也都被护送到了楼下。我们看到楼下除了那群穿军装的人，大概还有30多个还活着的人。到了楼下，那些人们开心的大笑着，一直感激着那群穿军装的人，甚至还将家里面的食物搬了下来，一起分享，为着庆祝着。我看着他们在楼下和那些军人们一起架起了火，煮好了食物，正准备放开大吃一顿时，那群人渣里的一个人因为太饿了，先吃了起来。突然，一个穿军装的人拿着一把枪打向了他，其他人一脸诧异地盯着那个开枪的人，人渣的那群伙伴也没有反应过来，却只见那人用身上的衣服擦了擦他的枪，然后放进了右侧的枪袋里。为什么要杀了他？有人不解地问。为什么？因为他吃了我们的食物。你们的？这不是我们拿下来的食物吗？你们不是军人吗？你不是说安全区什么都有吗？为什么还杀了他？哈哈哈，你们真是天真。中国人们就是好骗，穿着军装就都以为是军人了。况且现在哪有什么安全区，只不过是骗你们将食物全部拿出来罢了。哈哈哈！畜生，畜生！那群人渣同伙没忍住，上前拿着他们的大刀就向他们砍去。但是怎么会打得过有枪的他们呢？那群穿军装的人笑着他们的天真，举起手枪，砰砰砰，反抗的人都被他们杀死了。那群人渣也没有死于丧尸的撕咬，也还是在人性面前翻了车。幸好，还好你有先见之明。这群畜生！苏苏和奶奶看到这里又揪起了心了，也幸亏我们多了个心眼，不然死于枪口的也可能还有我们。接着我们一边感叹着那群人渣的活该，但一边又为着剩下那些人们而担忧着，也不知道他们会对其他人做些什么。那群畜生将剩下的人全部都围在了一个小角落里，就让可怜的人们看着他们吃着那美味的饭菜。那在角落的人流着眼泪，咽着口水，也有人看不惯他们的行为，冲上去想将他们的锅一脚踹飞，可也还没有真正操作起来就被一枪毙命。突然里面有一个男人站了起来，我们突然有不好的预感，因为我们认识，那是我们的物业管理人啊。就听见他说，你们给我一点食物，我告诉你们，楼上有一家里堆放了很多食物，绝对够你们吃半年多了。果然这男的就不是什么善茬，为了食物卖了我们。起初那群穿军装的人根本不相信，觉得他在撒谎，正准备举起手枪将他杀掉时，那个男人害怕的浑身颤抖着，用手指着我们这边的窗户。真的，我不骗你们，我是这个小区的物业，在这丧尸开始的前几天，我看见他们一上一下搬了好几天的东西，不信你们去看，一定能找到很多东西的。这时那群穿军装的人将信将疑的抬头看了看我们这边的屋子，商量着什么。四周安安静静的，我们能清晰的听到外面的声音，传来那个物业的声音，我们简直气得牙痒痒，但也无能为力。看到这里，赶紧拉上了窗帘，将开了一个小口的窗户也关得严严实实。尽管这玻璃从外面根本看不到里面，但下面看上来的那双眼让我们不由得害怕起来。这个物业真会给我们找事儿，怎么办？他们会不会来我们在家啊？苏苏一脸的愁眉苦脸，来了我们这么多防护能成功吗？他们手里那么多的武器。奶奶也一脸担忧地说道，别怕，我们安了那么多阻门器，还安了好几把大锁，就算将我们的消防通道大门能破坏掉，你们别忘了我们家的2个大门的防盗门上还安了通电的铁丝。我也十分害怕，但也还是故作镇定地安慰着奶奶和苏苏。对，可别忘了我们20多万的大门。老板可告诉我，那可是防弹的，可厚的钢材门呢。苏苏也应和道。说到这儿，我们3人也安心了一点。我们心惊胆战了2天，时刻关注着各个监控和楼下的那群人。这2天里，我们种的那些蔬菜已经开始长出了长长的叶子了，而炉丁机里也有新鲜的鸡蛋了。而那群军人，白天在小区的各个地方踩点闲逛着，夜里就在对面那栋楼的随便一家就开始休息起来。那些业主们被他们集中赶在了那边5楼的一个大房子里，偶尔心情好的时候稍稍给他们一些吃的，他们也不敢反抗，只能默默地承受这些，争夺着他们赏赐的食物。就在我们以为他们不会再来了，正在家里涮着火锅，喝着可乐，为楼顶的蔬菜长得好，还能有新鲜鸡蛋吃而庆祝时，楼道传来砰砰砰的声音。我们赶紧跑去查看监控，只见那群军人在物业的带领下开始疯狂地砸我们的消防通道。消防通道大门毕竟也并没有多厚实，哪怕我们安了好几个阻门器，也上好了大锁，但也很轻易地被他们破坏掉了。好家伙，这消防通道不仅锁上了，竟然还安了阻门器，里面肯定有不少东西。物业赶紧凑上去，
谄媚道是啊是啊，这层楼2户都是女的，一起长大的朋友，每次快递开车去取都要来回几趟的，家里东西可不少。在末日前，这物业平时很随和，都是笑哈哈的，我们也很乐意跟他打个招呼，随便聊2句的。监控里他的声音一句一句的传来，我们真的恶心透了。看着他们越走越近，赶紧又检查了门口2大门的电流是否通上。走到门前，看到我们又是防盗门又是铁丝，叫骂道呸，这群臭婆娘还挺会整的，防这么严实。哼，小看我们的大刀吧，给我们等着。看着他们那凶神恶煞的样子，我们简直恨不得上去将他们一个个就地正法。可惜我们3个女人怎么可能将他们打败？上来的共有10多个人，他们分成了2批，还做起了比赛，看哪一队能先打开这大门，谁就能多分些东西。物业在左边大门，为了表现好点，率先挥起了大刀，可惜都没有反应过来，就躺在了地上，浑身散发着焦味。屋外的人被吓得赶紧后退了好大一步，我们在里面默默叫好着。缓了一会儿，听到了门外愤怒的破口大骂声，曹他妈的，竟然还通上了电！里面的人给老子听着，我劝你们现在赶紧给我打开大门，不然被我们破了，有你们好看的。我们通通没有理会，看着他们暴跳如雷的样子，虽然很害怕，但还是一边看着监控，一边吃着剩下的火锅，毕竟美食可不能辜负。臭婆娘，等着瞧！他们拿出了枪，开始纷纷的向左边的那个大门击去，浪费了好多的子弹，门依旧完好如初，连个被子弹擦伤的痕迹都没有。这时我忍不住和苏苏吐槽哼，真以为我们这20万的大门是白买的吗？哈哈哈哈，就是中国制造就是牛啊！隔了一段时间，不知道他们是想通了还是没子弹，放弃了，渐渐没了声音，撤离了我们家门口。我们稍微松了口气，然后派出了无人机，悄悄地看着他们的情况，看到他们在我们楼下的27层住了下来。他们在没有动作后，苏苏将我抱住，浑身颤抖着。我真的好害怕，要是把大门破坏了，我们可怎么办啊？呜呜，苏苏害怕地颤抖着，脸上挂着2行泪珠。我们看起来都很坚强，可是都是女孩子，怎么可能会不害怕呢？别怕别怕，我会保护你的。我弓起手臂，给他展示了我自以为强壮的肱二头肌。噗，就这。苏苏不禁笑出声来，戳了戳他一丢丢的肌肉。什么叫就这？再怎么也是有肌肉的好吗？得了吧你，就你这，到时候能直接被甩飞。呸呸呸，你就是看不起我，亏我还想着保护你，白眼狼。你还敢骂我？别拦我，我今天非得揍你一顿。来啊，看谁打得过谁。我不知道该怎么安慰苏苏，我唯一能做的也只有好好的陪伴。奶奶看着我们又恢复如常了，默默回到了房间。其实奶奶心里也很难过，也没有表现在面上，只是每天尽力在做着各种美食，想着多活过一天就多享受一天生活。末日的第1个月，那群人好像又有行动了。在凌晨天稍有点亮度的时候，我们听到了窗外滋的一道电流声的。我赶紧起来喊上苏苏，刚走到客厅，见奶奶已经站在监控前了。从监控看去，只见地上躺着一具烧焦的尸体，身上裹着麻绳，手朝天空指着，想必怕是夜里想来偷袭，没想到窗子外也通上了电流吧。楼下那群人惊讶地看着这场面，想起接连死去的2个人，传来了谩骂声，并说一定要杀了我们。就他们这3番2次的举动，还有对面那群已经饿得只剩皮包骨的人，更是彻底激怒了我们。我和苏苏、奶奶商量了一下，决定要亲手了解他们。我们让奶奶用那些放太久有点坏掉的菜炒了一些重口味的食物，然后用无人机慢慢往楼下放去，放在他们都能闻到香味又不能拿到的地方，停了下来。S 市的人可是无辣不欢的，这辣椒的香味飘散出去，瞬间吸引了他们的注意。这时我们用监控的麦克风与他们交流，佯装害怕，想与他们和解，让他们每天在楼下的坝子上等待他们将做好食物送下来。因为太久没吃过这些食物，他们现在简直是垂涎欲滴，口水都快流出来了。送到楼下现在又没丧尸，商量了一会，他们同意下来。接着我操控无人机将食物送到他们身边，离得近的人赶紧夺了下来，生怕我们反悔，还差点将我的无人机也抢了过去。还好我赶紧操控无人机往退，让无人机避免了伤害。拿到那些食物后，他们都争相大口大口吃了起来，边吃不知道哪来的自信，还在破口大骂，说我们事儿真多，早这样不就好了吗？而且直接打开门不完了吗？我和苏苏关上麦克风，骂着他们这群畜生，真是浪费了我们的粮食，还打开门呢，谁不知道他们安的什么心啊？我呸，恶心死了。吃饱喝足后，他们就开始开开心心的睡起觉来，想着明天又能吃什么好的食物。我抬头看了看对面那些还活着的人，里面有张阿姨、李婶、王叔、小王几个孩子，都是我熟悉的人啊。想到之前张阿姨热情地拉着我们的手说要给我们介绍对象，李婶家每次做的巨好吃的辣白菜也会分我们满满一大罐，王叔和小王还经常帮我们搬快递，那几个小孩每每见到我们也会甜甜地叫姐姐。仅仅只是因为觉得我们2个女孩子在外多少少点照应，一直帮衬着我们，对任何事都充满着热情善良，
从来没求过回报。我们2个人圣母心犯了，毕竟他们真的是我们在这亲人般的存在啊，也纠结，和奶奶一起商量了好久。想想食物还剩很多，种下的蔬菜水果也快成熟了，芦丁鸡鸡生蛋，蛋生鸡也有了不少了。在食物如此充足的情况下，我们也真的不忍心看着他们活活被饿死。就在人渣们睡着后，派出无人机放上了几瓶水，还有些简单的面包，悄悄地向对面楼那群人送去。他们现在还有没睡着的人，收到这些食物后，朝我们窗户看来，我们打开窗用做出虚的手势，并让他们将食物分给大家。那人是王叔，看到我们很激动，我让他赶紧将面包分给大家。他反应过来，小声地把睡着的人叫醒，将面包平分给大家，拿到食物后，眼泪盈眶，弯腰鞠躬，然后朝窗户比了一个加油的手势。我们也很感动，回比了一个加油。末日的温馨大概体现在此了吧，我和苏苏感叹道。煽情过后，我又用无人机将楼上那些人观察了一遍，确定他们真的没有动静，睡着后，提前用一个小玻璃杯装满了半杯硫酸，挂在上面，操控着倒在了大门上锁上，慢慢的锁彻底腐蚀掉，小区的大门打开了一个小小缝隙。为什么会有硫酸呢？虽然我是美食博主，但是我大学学的专业是化学相关的，特别喜欢化学，偶尔也会更新科普化学实验。这个硫酸是我用来煮鸡蛋的，没想到现在竟然派上了用场。然后又用无人机开出小区的大门，观察了一下情况，果然就偏离市区的小区，丧尸还蛮少。大门向外至少500，都没几个丧尸，所以大概1000米的商圈里倒还有不少丧尸，也够了。第二天，那27层的人从早上10点开始就一直在楼下等待，叫喊着我们怎么还没将饭做好，一直等到下午2点，在他们耐心都快全部没了后，正打算上来继续跟我们硬碰硬时，苏苏操控着摇摇晃晃的无人机从楼上缓慢地向下放着食物。他们理直气壮地责骂我们为什么这么晚才把食物送下来。我和苏苏连翻好几个白眼，才忍住不骂出来，又安慰自己他们活不了多久了，才装作很歉意地回复他们，对不起，我们只是想给你们多做一些好菜罢了。他们看了看食物，火锅底料大乱炖的鸡肉、土豆、粉丝，让他们看到就口水直流，也没再理我们，端着饭碗就开始大口大口吃了起来。怎么样，美味吧？少废话，晚上继续按时送来。好的好的。他们不知道的是，我们根本舍不得把好的食物给他们吃。那些鸡肉是不小心死掉的芦丁鸡做的，那土豆是冰箱冻不下，放外面长了芽的，那粉丝是苏苏找了好久压箱底过期了的，竟然就这么放心大口的吃了起来，心可真大啊！而这边早在苏苏操控无人机给他们送饭的时候，我已经提前将另一个挂着满是血水塑料袋的无人机吸引着一大批丧尸往小区里跑来。他们的子弹大概早在打我们大门的时候就已经所剩无几了，况且现在在吃饭，又嫌那些重大的武器累赘，于是也甩在了一旁。这时丧尸们一下子冲破了大门，那群还在认真干饭的人还来不及拿起武器就被扑倒了。也有手里还有枪离武器近的人，我也顺势将那袋血水倒在了他们的身上，献血更使丧尸沸腾。尽管他们奋力朝靠近他们的丧尸杀去，可是太多了，根本反抗不过来。下面人的嘶吼惨叫一阵阵，不一会儿都吞没在丧尸的口中。我们看着他们痛苦地挣扎着，又变成了一个个丧尸，心里其实也很不是滋味。这是我们第一次杀人，我哭着朝奶奶说，我是不是也是一个坏人了？我杀人了，好孩子，那群畜生伤害了多少善良的人了，我们这是为民除恶，怎么能算坏人呢？相信被他们杀害的那些人终于也能够安心了。呜呜，苏苏也都痛哭起来，虽然愧疚，但我们也不后悔。我用同样的办法将大部分的丧尸吸引到了离我们很远的没有人的地方，然后每天在严格把控分量的同时，多做了一些饭菜送到了对面。我们都在加油打气着，相信一定能度过这末日。说实话，我们有想过将他们接过来，但是他们好几年纪颇大，再加上还有好几个孩子，实在不敢太冒险。于是趁前几天下了雨，他们在房间里面找出来了不少能装雨水的器具，装满了不少的水，我们又送去了不少的种子。毕竟我们可不养闲人，总得让他们也将生活独立过起来。然后这几天他们去寻了花盆，毕竟这是新楼盘，很多装修好的人家里买了不少花花草草来增添生机，清新空气。也扒拉出了不少，扯出里面已经枯萎的花草，种下了种子。末世的第4个月，楼上种的好多蔬菜都已经成熟了，我们很开心，用这些蔬菜做了好大一锅美食，给对面送了过去。末世的第5个月，他们的大白菜啥的已经成熟了，那些土豆等也都长出来长长的芽了，长得很好，已经能翻出来迷你土豆了。就这样，大家都在积极乐观地生活着，也一直没放弃，等待着国家的救援。又过了几个月，寒冬到来了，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冬天格外的冷。每天身上贴了好几个暖宝宝，穿着厚厚的羽绒服，裹着被子才感觉稍稍暖和一点。孩子抵抗力差，有2个感冒了，我们赶忙送去了感冒药，并用运送了好几趟，给他们送去了好几床厚厚的被子和一箱暖宝宝。末世的第7个月，慢慢寒冬过去了，春天来了，植物焕发了新机。在大概3月的中旬，那时我们还在楼顶给蔬菜水果浇水呢。
听到了螺旋桨嗡嗡的声音，只见一架直升机在我们小区的天空停留，甩下了长长的绳梯，里面的人爬了下来，稍靠地面歇后，放下了一些食物。接着，我们能从飞机上的喇叭清晰地听到大家好，国家已经研发出消灭丧尸的药物和疫苗了，不久我们就能投入使用，我们已经投放了1个星期的食物，请你们再坚持，胜利就在前方。我们不由得欢呼起来，都很开心的又哭又笑着。在这几天，陆陆续续看到了直升飞机从天空中撒着许多的白色的粉末。1个星期后，所有丧尸基本都被消灭掉了，政府也给我们还都活着的人纷纷打了疫苗，一切都结束了。我和苏苏还有对面那群都还活着的人也都积极参加着国家的重建。看着国家又重新恢复了生机，我和苏苏坐在天台上，想着上一世的无奈，这一世的惊险刺激，拿着酒杯朝着月亮和星星敬了一杯后，流下了感动的泪水。